国与赵用贤的确是首府大人门生，但夺琴关涉到我朝廷大是大非，我们不敢因私情而废公德啊。是啊，首府大人他是你们的做主啊，而你们今日说话的口气都不像是他的门生。张大人，这临幽守制是洪武皇帝定下的章程，这绝不能改。张大人，皇上年纪小，你可是有主张的人啊。咱们大明王朝的典章制度里哪一条可以证明啊他张居正眼下的情况可以夺情呢？张大人，这人心向背的事儿你可要三思而行啊。许大人的意思是？我是来提醒你的，这些都是翰林院的辞臣，都是维护朝廷的大功臣，他们的建议你要认真对待，知道吗？原本担心张翰大人是首府一手提拔的，在守制仪式上不能主持正义，看来我们今日所说的话对他有所触动。没想到许忠诚许大人也赶来这里和我们一起劝说呀。是啊，维护朝廷的纲纪我们这些朝廷的官员人人有责嘛。啊，王大人，现在还有一件事儿你马上就可以去做。什么事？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到今天为止张居正应该有五天没有到内阁当职了。你们这些翰林院的辞臣应该凑齐了，身穿大红袍到内阁去啊。啊，去干嘛？对，去干嘛？难道你们还不明白咱们皇朝更换首辅的规矩啊？前朝是有据可查的，首辅三天没有到内阁当职，次辅就可以按序迁左，取而代之了。你们现在就应该身穿大红袍前往祝贺，明白吗？你是说让我们去祝贺吕阁老迁升首辅？对，还要我说得更白吗？啊，大人，轿子备好了。备轿干什么？大人不是要去紫禁城送奏章吗？不去了。大人，您这样做可是有欺君之罪啊。纵有欺君之罪，老夫也不能背着千古骂名。哎呀，阁老阁老啊，哎呀，阁老阁老，你们要干什么？干什么？收钱篡位，长老，哎呀，你们这是什么？你这是胡闹啊！阁老，你们。你们这是要加害老夫啊！非你莫属啊！阁老，万岁爷，吏部尚书张翰给您递了手本。这张翰还不错，朕昨日见他，今儿个就上了手本。只是这个手本不是按照万岁爷的意思写。不是，那他写的什么？他什么都没写，只是说自己年事已高，申请致仕。他没有劝张先生夺情，只字未提。这个老花头。哎，差官，大人，都辰时过半了，老天官怎么还没上旨啊？张大人一向准时，今儿啊，兴许有什么急事。诸位大人不要等了，张大人不会来了。为何呀？张大人给皇上递了本子，申请致仕，这会儿他正待在家里头等皇上旨意呢。各位大人，请回吧。张大人今天不理事了。我昨儿就看出来了，张翰不主张张先生夺情，而是觉得他应该回江陵守制。这张翰是张先生一手建拔的人，平日里倒也十分谨慎，这次也不知是谁灌的迷魂汤，竟然犯了糊涂。难道他不知道张先生是先帝钦定的顾命大臣吗？但凡朝廷出点事儿，各路神仙就都纷纷露出水面。对张先生夺情的事，京城里都有些什么反应？今儿上午，翰林院掌院学士王正林率领十几个属下，穿着大红袍子到内阁向吕阁老恭贺。恭贺什么？恭贺他迁升首辅。这帮三文人怎么会如此大胆？朝廷有规定，首辅三天不当职，次辅就可以顺而迁职，就可以直接坐到首辅的位子上。首辅大人，这些都是山东的晋升大夫寄来的信，所有的信件都是一个内容，
表示对首府大人夺情的愤怒。我早就料到了，他们想轰我走。首府大人，我已经将申请在山东清丈田亩的奏章交给了通政司，转呈皇上。如此甚好，想必皇上这两日已经批览，发回内阁拟票了。首府大人，下官有一个担心啊。什么担心啊？您若回家丁酉守时三年，这清丈田亩的事情恐怕就无法进行下去了。可是我要是不守制，就会授人以柄，那些平时对我不满的人就会趁机攻击我，贪恋禄位。可是若回乡守制，诚如你所言，朝廷的一应改革就没有人撑头了。这事儿啊，真是让我为难呢。首府大人在书房接见山东巡抚魏大人。首府大人，下官在这里说句泼凉水的话，你若丁忧回家，这清丈田亩的事情就干脆不要办了。太后和皇上都支持在全国清丈田亩，纵然有太后和皇上的支持，若没有铁腕人物出面主持，此事断无成功的可能啊。苏大兄，石林兄，你怎么来了？啊，林大人。苏大兄，你大概还不知道吧，吏部尚书张翰今天向皇上递了手本。啊，我知道这事，他是向皇上建议让我夺情。如果是这样就好了，他向皇上提出的致仕，辞职。对，他说他老了，想回老家颐养天年，一听就知道他说的是假话。哼，他从心里啊就反对让你夺情。首府，他张翰这么做不是把你放在火上烤吗？他不是你亲自剑拔的天官吗？每个人都有为官做人之道，我们不该妄加评论。张翰作为吏部尚书，出面建议你夺情，在士林中最有说服力，因此那些反对你夺情的人就会出面阻挠他。奇怪，你听到什么风声了？下官听说昨天下午，驸马都尉许从诚和翰林院掌院学士王振林带了几个辞臣到了吏部，出面阻止张翰向皇上上书。这帮书呆子不明事理，还真拿我夺情的事做起文章来了。几个烂秀才凑什么热闹？舒达，今天我来就是想跟你说，张翰不肯上书皇上劝你夺情，这道奏章我写了。石廷兄说得好，若需要，我也愿意就此事给皇上写一道奏章。二位千万不要莽动，你们这时候写奏本，等于帮了我的倒忙。此话怎讲？他们就是想利用这事，让天下读书人与我为敌。那您打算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应该再给皇上写一道奏本，申请受制。启禀太后，启禀皇上，张先生又写了一道手本。张先生的手本写了什么？他仍请求皇上恩准他回家守制。朕不准他。张先生再次提出守制，实乃事出有因。什么原因？奴才昨日已经禀奏过，翰林院的一班辞臣跑到了内阁，给吕阁老披了一件大红袍子。胡闹，当真就是胡闹。朕还没有扳指他，吕阁老就能当首辅了？京城里头让张先生整治了几年，这官场上的邪气是少了很多。如今张先生的父亲去世，他们又有机可乘了。使个烂股份，这都是难免的事儿。这几天东厂的访单上载明了不少官员暗中串联，想在张先生夺情这件事情上做做文章。他们究竟想要怎样？挤走张先生。只要张先生一离开首府的位子，那一般捣蛋的官员就没人能制服得了了。山东巡抚魏廷山前几天上本，想在山东清丈田亩。我已经将这道奏本发回内阁，请张先生领票。张先生如果离开内阁，这清丈田亩的事肯定就做不成了。是啊，自李田增税，有多少世豪大户反对？如果不是张先生，这事儿就办不成。如今仅此一项，朝廷每年增加200多万两银子的赋税，这清丈田亩比起子里田增税，事情不知又大了多少。君儿说的对，没有张先生，这件事儿就做不成。京城一帮清流死守纲常，就是不管国事的艰辛，不能让他们牵着鼻子走。张先生夺情的事儿就别讨论了。但是没有吏部张翰递上来的本子，
皇上就没法颁布让张先生夺情的圣旨。是啊，如今这吏部尚书张翰怎么也跟他们一个鼻孔出气儿？这张翰胆大妄为，他不是申请致仕吗？朕现在就准他。奴才遵旨。母后，对这件事儿心头还是有些吃不准。什么吃不准？这父死守制是天经地义的事，一旦夺情，张先生就不能尽孝道，孩儿怕天下人说我寡恩。天下读书人最讲究忠孝二字，这孝是孝敬父母，忠是忠于皇帝。如若忠孝不能两全，作为臣子，他首先应该尽忠。母后这么一说，儿就放心了。君儿，此次让张先生夺情，让张翰致仕，一定会引起风波，你要有个心理准备。如果有人闹事，该如何处置？杀一儆百。你这个做皇帝的，到了该使用权威的时候，绝不要心慈手软。用张先生的话说，就是不能行妇人之仁。余阁老，张阁老，怎么还在批烂奏本啊？哎呦，哪有心思啊？昨日翰林院那帮词臣跑来给我批了件大红袍，哎呀，害得我做了一晚上噩梦啊。怎么，听说什么不好的消息了？没有啊，你听说了？我听说了，听说首府知道了这件事儿，很不高兴。哎呀，那又不是我的意思，是词臣们胡闹嘛。这事儿我知道，可首府不知道啊。那这怎么办呢？这一定要消除首府的疑心。所有的奏章，你我都不能拟票，统统交给姚况送到首府那儿。此举甚好。哎，这是什么奏章啊？山东巡抚魏廷山的奏章。上次我挡了他，哪知他向首府禀报，并通过通政司送到皇上手里，皇上发回内阁拟票。那你还不赶紧送到首府那儿去啊？为什么？哎呀，清账田亩，这可关系到国本纲常的大事儿，得首府亲自定夺，你千万不能沾这火心子啊。还是你张思维的脑子好用。狭路相逢冤家道，各位，你们说说看，这谁是冤家？张先生，对，张居正。你们还不知道吧？他已经授意山东巡抚魏廷山，要搞什么清账田亩。他首先要拿山东境内的定西侯李阳锡和杨武侯徐广庆开刀，这两人早就是他眼中的肥羊了。清账田亩，哎，朝廷每隔一段时间都要清理一次，可是现在都有50多年未曾清理过了。张居正提出清账田亩，也应视为题中应有之意。圣旨说与首府张先生知道，你第二道手本再次请求回故乡奔丧守制，朕已揽阅，所请不准，望先生以国事为重，朕准你在家守制一月，期间一应公务在家处置，钦此。臣临旨谢恩。皇上，他依然不同意你回家守制。是的，说实话，我何尝不想以国事为重，帮着皇上分担朝廷政务，但是我作为儿子，怎么能不顾念孝道？但如果大人连恪守孝道都做不到，又怎么能够谈到为国尽忠呢？
这正是我忧郁之事。我想，你再给皇上上一道奏本，把你的真实想法告诉皇上。这个张先生怎么跟朕较上劲？一连写了三道收本。皇上，依奴才看，张先生这么做是做给那些清流们看的。大白，你去告诉张先生，让他不要再写了。他就是再写100道、1000道，朕也不会准他。是，奴才这就去传旨。走，大白。皇上还有何旨意？这张翰的官，朕下旨免了。不过这吏部尚书一职，也不能老是空着。你去问问张先生，看看有什么合适的人选，让他尽快推荐，也好让新任的吏部尚书尽快起草奏章。是，奴才明白。这本子还给你。皇上是何旨意啊？皇上说了，你就是再写1000道本子，他也不会批准。皇上是要横下一条心的流啊，怎么就不体谅微臣的难处？张先生，不是我数落，这就是你的不是了。微臣第一要务是要替皇上排忧解难，可你倒好，回过头来让皇上体谅你的难处。清丈田亩是你向皇上建议的吧？啊，皇上批旨允行，你倒好，要撂挑子不干了，你要把皇上气死啊！我当然有这份担心。不是担心，他们现在已经开始有动作。昨儿驸马都尉许从诚把武清伯李伟、定国公朱熹孝等一大帮王公贵戚全都请到家里开堂会，除了朱熹孝和稀泥，剩下所有的人全都反对你清丈田亩的举措。如果你再一走，那推行万历新政的官员必将群龙无首啊。张居正为了皇上，为了万历新政，只有甘冒天下之大不韪了。张先生，如果你因夺情而下地狱，我冯保奉陪。张居正，你爹都死了，你还在这蹦跶呢？啊，你应该回江陵老家奔丧去了。你看我怎么治你！你看我怎么治你！老爷，听说张居正请求守制的第三道本子又被皇上驳回了。知道了，让你去请赵永贤、吴忠行那帮秀才请了吗？哦，说好了，今儿晚上在天香楼。还有，叫武清伯一定参加。好，是。此前你搞了一个子粒田征税，那些世豪大户就恨不得生吞了你。若是再清丈田亩，他们发横财的路子可就全断了。因此我在这儿先说句话，这件事情如果是你叔大兄坐镇指挥，兴许还能办成，若是回家守制，这件事情肯定泡汤。我也在思虑这件事，现在我正式决定遵从皇上旨意，取消回家守制的念头。叔大，此举我举双手赞成。不过有句话我要提醒你。什么话？你也知道，那么多官员反对你夺情，现在你做出这个决定，他们势必要把所有的脏水都泼到你的头上。正是因为知道这个后果，所以我才一次又一次向皇上请求回家守制。现在为了万里新政，我只有出此下策。天下人知我罪我，在所不计。叔大兄有此决心，清丈田亩之事就一定能够办成。叔大，你放心，不管任何时候，我王国光一定跟你走。这清丈田亩，户部一定拿出切实可行的方案来。谢谢你，汝官兄。只是这清丈田亩，恐怕不能由你来主持了。为何？你在户部尚书任上干了5年，吃了不少苦头，也做出了非凡的政绩。按例早该迁升入阁做个辅臣，虽说荣耀，但不能独当一面，这不是你的性格。
此次张翰之事，我决定向皇上推荐，由你来出任吏部尚书。叔大，我的长处就是扒拉算盘子，你现在让我去管人，这怎么行啊？入关兄，你就别推辞了。吏部为六部之首，你要是不坐上去，再上了个不三不四的人，那叔大兄能放心吗？户部有谁掌管？我也想好了一个人。谁？你。我？对，你是带兵打仗之人，大半辈子时间都在沙场上度过，这次让你主持清丈田亩，就是要借重你的杀气。好啊，叔大，你是想请出石丁兄这位钟馗，看能不能制服一群恶鬼，对吧？对，你是不知道啊，这帮小混蛋唱的曲子歌，并不是真的恭喜你升官，不过找个由头要钱而已。来，给你们钱，给你们钱，给你们钱。郭大人，郭大人，二大人，翰林院的郡员都到了吗？都到了。今天谁请客呀？我。为什么？为首府守制的事，二位是京城有著名的清流，请你们来是有要事相商的。哦，请请请。好好，请请。来，这第一杯酒，咱们敬一个人。哦，敬谁？吏部尚书张大人。张大人拒不上面劝说首府夺情，气节可嘉，高风可雅。昨日皇上谕旨让他致仕，这朝中部院大臣中又少了位清官人物。哎，来，这第一杯酒，咱们敬他。对，来干了。来坐。请。赵大人，听说首府张居正已经接受了皇上提出的夺情之意了吗？是啊，这消息啊今天下午就已经传遍了整个京城。纵是虎狼也懂得回报贵主之恩，他一个堂堂的首府难道就不心存一点孝心吗？说得好。驸马爷，大家说的非常好。张居正不肯守制，这是全然不想孝道。我和武兴国都极为反感。听说你们这些年轻的才俊准备站出来维护朝廷纲纪，我和武兴国倍感欣慰。今天特地赶到这儿与你们见面了。驸马爷，有你和武兴国这样的显赫人物支持，我们大家今后会更加同仇敌忾的。嗯。你们这些年轻人啊，就应该舍得一身剐，敢把首府拉下马。嗯，武兴国大人，我们反对首府夺情，绝不是意气用事，我们是捍卫朝廷的纲纪。不管怎么说呀，只要是反对张居正，就没错。赵大人，听说你拟了一道本子，准备送呈大内向皇上谏言啊？是啊，能不能念给大家听听啊？这有何不可？哎，要念，就先念我的。对。吴大人，你的本子比余弟的本子道理要讲得透彻，他列举了人子的职责，祖宗的法度，可谓是字字掷地有声啊。来，读给我们听听。来，好，念念。仰仗武皇陛下，臣得知皇上倡欲居正夺情，臣切以为不可。事述如下：居正父子异地分魁，因荣不接者十有九年，一旦长期数千里外，陛下不使匍匐兴奔，平官一痛，必欲其维心养情。好了，别念了，明儿一早就到午门前投递，连同赵大人的本子一块递进。好，吴大人，如果您跟赵大人两份奏章尚不能让皇上回心转意的话，这第三份奏章就由我洛宗来上。还有我，诸位才俊，你们就放心的上本吧。如果真出了什么事情，我和武兴伯替你们顶着。在敲，谁敲的门鼓？翰林院编修
吴忠行，翰林院修撰赵用贤。你们为何称呼？我们二人有紧急奏章递呈皇上。奏章呢？在此。太后，万岁爷。是谁在敲响着登闻鼓？是翰林院的两位慈臣。他们要干什么？他们递本子反对张居正夺情。快给我念念。二位大人，你们为了大明的纲常挺身而出，在下倾慕不已，请受在下一拜。骆大人太客气了。骆大人不必夸奖，读书人报效朝廷，国运于难，我辈岂能当缩头乌龟啊。居正每字言谨守圣贤遗礼，祖宗法度，为何事到临头却又贪恋禄位，身为首辅却不能为士林楷模，百年之后居正将如何面对朝朝时比？太后，皇上，吴忠行、赵用贤二人的奏本读完了。这吴忠行、赵用贤是何许人也？二人都是六品慈臣。这帮酸秀才就知道拿个孝子说事儿，好像这天底下就他们知道怎么做孝子。还是母后说的对，忠孝不能两全的时候，身为大臣首先就应该尽忠。就是这帮酸秀才这么浅显的道理愣是不懂。母后，依我的看法，应该把他们两个都抓起来。好，你是皇上，你下旨。父亲大人，儿子不孝，不能回击守制，万望父亲大人在天之灵能够宽恕于我。老爷，首府，有何事？翰林院边兴吴忠行、赵用贤今天早上敲了登闻鼓，向皇上递了本子。他们说什么？他们二人反对您夺情。知道会有人跳出来反对，可为什么偏偏是他们两个呢？卑职知道吴忠行、赵用贤都是首府的门生啊。门生反对做主，这是国朝两百年来没有发生过的事情。冯公公派人送信来让卑职前来转告。讲，他说太后和皇上看了他们的奏本后十分震怒，皇上下旨要把他们二人抓起来。圣旨已经下达了吗？卑职还不太清楚。有亲。在。备轿。是。去哪儿？老爷，进宫面见皇上。臣张居正以大孝之身求见太后皇上，唐突之处恳请宽恕。请先生平身。赐座。谢太后皇上。先生紧急求见，不知为的何事啊？臣听说皇上已经下旨着锦衣卫捉拿吴忠行、赵用贤二人。实有此事，这两个烂秀才竟然敢阻止先生夺情，朕一定要重重的惩处。臣此番前来正为此事。先生是何意思？臣恳请皇上收回旨意，不要惩处吴忠行、赵用贤二人。这吴忠行、赵用贤两个狂悖之徒对先生多有攻击，先生却反而为他们求情，这是怎么回事？奴才听说吴忠行与赵用贤二人是张先生的门生。这就更说不过去了。我大明开国以来从来没有发生过门生弹劾做主的事儿。知道了这层关系，我看这两个人更应该严惩。太后，臣遭门生弹劾实乃奇耻大辱，但是他们二人指斥臣不守孝道也并非是一派胡言。自古读书人以忠孝为本，家父辞世作为人子，本该披麻戴孝守灵三年，现在臣谨遵圣上旨意夺情，吴忠行、赵用贤二人抓住这一点对臣进行弹劾，那各大衙门该有多少官员支持他们，
若是对他们二人进行惩处，那岂不是要以整个士林为敌吗？张先生，你现在说说看，是谁让你夺情的？这说啊。是太后皇上。张先生说的对，打从皇上与我听到您令尊大人去世的噩耗，都深表哀悼，同时为了大明王朝的长治久安，为了您辅佐皇上开创的万历新政，我们决意让你夺情。如果张先生因为夺情遭到天下的怒骂，那么他们首先骂的应该是我与皇上。太后，张先生是天底下最聪明的人，您不会不知道，吴中行、赵用贤上奏本，表面上是弹劾你，实际上他们骂的是皇上，骂的是太后我。所以说，对这两个人绝不能轻饶。皇上英明，这两个人非抓起来不可。张先生先回去吧，我看这些时你也憔悴得很。您是个大孝子，但一定得节哀，为了大明的社稷，一定要保重身子。太后。吴大人，这月色如盘，你的眼神还好使吗？放心吧，我们是走在正道上，还不至于摔跤。走，那这位军爷请稍后。王大人，王大人，两位，你们瘦骨伶仃，又带着这么重的家，能受得了吗？王大人，卑职等着的就是这一天，不输人为捍卫朝廷纲常，纵然受再大的折磨，也绝无反悔。好，好，好！读书人难得的就是这种英雄气概。快看，首府大人来了。首府？他这时到这来干什么？你们俩为何憋着个脸？把脑袋调过来。吴中行，如果我没记差的话，隆庆五年会考时，你因为画漫画侮辱考官，差点被取消了会试资格，是不是？是。是我张居正亲自把你的试卷调来，看到你的策论写得才华横溢，心中赞叹你是个人才，所以不但没有处罚你，反而将你擢拔为熟籍士，留在翰林院砥砺学问，以备日后重用。这一点你不会体会不到我这个做主的一片苦心吧？门生对做主的提携之恩永生不忘。赵永贤，你还认不认我这个做主？好，既然你们还认我这个做主，那我就要责怪你们，你们做事不讲规矩。做主大人，夺情之事涉及朝廷纲常，门生不敢因师生之情而废朝廷公义，此中苦衷望大人谅解。我并不责怪你们反对我夺情，我也是读书人出身，从小学的是三纲五常的孔孟之道，同你们一样，我也想做为人楷模的忠臣孝子，痛恨那些不忠不孝的衣冠禽兽。但是我要责怪的是，你们既然要上书弹劾我，
为什么事先不拿来给我看一看？既是弹劾大人的，我们就觉得不方便给大人过目。我是你们的做主，有什么不方便的？做主遭门生弹劾，这本是奇耻大辱的事，而且你们的所作所为一味地瞒着我这个做主，你们说我这个做主心里能好受吗？做主大人，如果事先给您看了本子，您会怎么样呢？我会劝你们不要把本子往皇上那儿递。哼，我们就怕做主大人是这等态度。你们千万不要错误地理解了我的本意。我张居正多情，事出无奈，绝不是为了贪恋头上这顶乌纱。我曾经三次申请守制，但是皇上从天下苍生计三次拒绝了我的申请。你们可以骂我，可以支起油锅来炸我，但是切不可触怒皇上。我今天特意赶到这儿与你们相见，就是要劝你们不要被别人利用啊。老做主，容门生忤逆，我们遵循的是孔孟之道，并不会受他人所驱使。是啊，开弓没有回头箭。老做主，恕门生的不敬。王大人，他们既是我的门生，也是你的下属，你去劝劝他们。少府大人，有的人愿意做好官，有的人愿意做好的读书人，这叫人各有志，下官可不能劝人夺志啊。你这不是火上浇油吗？该浇的油就得浇。有的人啊，是又想当婊子又想立牌坊。做主大人，门生这次得罪您得罪定了，我纵使被皇上打进地狱，我也坚决反对你夺情。对，我们坚决反对你夺情。该说的我都说了，你们好自为之吧。知道了，走吧。跪呀！啊！老爷，新任吏部尚书王国光、户部尚书殷正茂求见。请他们进来吧。是。今儿个早上，皇上下旨，让我和石定兄各履新任。没办法，我只好到吏部当职，而把户部职房留给了石定兄。叔大，我们两个是该谢你呢，还是该罚你？哎，多情一事让我非常被动。你们都是我多年的老朋友，希望你们能够帮助我共度危艰。听说今天早上，吴中行与赵用贤两人被押赴午门示众，围观的人立刻就聚了许多。到他们不是的虽然有，可大部分人都对他们表示同情。这就是邪气，哼，一帮子酸秀才，狗屁不懂，还要偏偏议论国事。你说这边火烧房子，那边死的爷，你是先哭爷呢还是先救火？这道理浅浅不过了，还扯什么横筋呢？这是问题在于吴中行这些人并不认为眼下朝廷的局势如同救火，反倒觉得现在是国泰民安，既无外患又无内忧的大好光景。这就叫不当家不知柴米贵。不错，前些日子财政改革绩效显著，太仓里是积下了几百万两银子，可船到中流不进则退，现在正是进退之间
在这个节骨眼上，这局势就如同救火嘛。幸亏皇上天纵英姿，看得清形势，所以一再未留首府。叔大，有件事儿还想征询你的意见。何事？吴忠行和赵永贤两个书呆子，这会儿还带着枷锁在午门外示众呢。听说皇上让他们罚跪三天。是的，可他们二人还不服气，跪在那里昂头一丈。可是三天之后该如何处置他们？我给皇上写了个条陈，恳请皇上对他二人格外开恩，你们觉得如何啊？为什么要格外开恩？对这等不知天高地厚的书呆子应该严惩。历朝历代对于清流虽然不予以重用，但是也绝不轻易得罪他们。得罪他们怕什么？对待他们你根本就不能讲情面。可是他们是我的学生，一时糊涂被别人利用，我不能眼看着他们为了别人而惨遭酷刑。母后，张先生写了条陈进来，说要替吴忠行、赵永贤求情，让我对这二人格外开恩。冯公公你说呢？这两个词臣胆大妄为，奴才以为绝不可轻饶。对，这两个人还在午门外面跪着示众吗？是。待他们跪满三天再做理会。奴才遵旨。